他们今天这边就是有在那个管线是有管线的状况不佳，所以我们要把它瘫痪掉，瘫痪掉一级。好、哦，那瘫痪掉的过程中，我们先前的防护措施已经都做了，例如说相关的喇叭都关死。那条是汽油管，我们也担心汽油很危险，所以说我们就把它前一天先转换成柴油，因为柴油比汽油安全嘛，不会有气。对，那所以说前一天已经转换成柴油了。那今天在做汰换那一节管线的过程中，当然里面的柴油也都已经清除掉了。好、哦，换一节新的上去的过焊接的过程中，不知道哪边来的油气，在电焊过程中导致它就起火。对对，原则上大概是这样。管线的残余气体嘛，可能是残余气体，有可能是一些对，因为这个就是现在要调查中，就我所以我才会称呼它为不明的油气气体之类。因为然后现场的这些就是现场我们有先自行先做处理嘛，但是因为火那个火是有一点大，所以就是消防队来处理，大概是这样。